投资朋友好，欢迎收看多头空头头头是道，我是王阳明，来欢迎收看。今天是2022年11月8号。那选择权呢，其实有很多复杂的做法，我们先帮大家科普一下。选择权如果你看多头，那你可以做牛证啊，那牛证呢，你可以买大牛、卖中牛、卖小牛啊。为什么可以叫套利呢？是因为它牛有大中小只，你可以做买方或卖方，中间会产生价差。熊也一样啊，因为觉得市场会跌，你可以买大熊、卖中熊、卖小熊都行，但是买卖之间有一些价格的差异，就是我们一般套利的空间。这是一般基础的策略，我们叫做多头价差啊，意思就是说，你认为市场会涨，那你就买大牛，顺便呢卖出一只小牛，就可以跑出这样的获利的结构。那重点在于它赚的比较多，赔的比较少。一般而言，我们可以设计成赚400赔100啊，这是一个基础的一个美股的一个选择权策略。那看空头也行啊，如果你觉得市场某一个个股会跌，所以呢你就买一只大熊，顺便卖出一只小熊，那一样可以做出一个赚400赔100的一个结构哈。那这样的结构有什么好处？就是呢我们在做进去之前，已经充分掌握我们的风险，我们已经知道我们最多赚多少钱，最多赔多少钱，清清楚楚。好，那这样的结构之下，我们就晚上可以睡得着。所以很多投资朋友讲说，选择权是不是风险很大啦？会不会赔到身家破产啊？其实那是不好的做法。其实选择权它的策略非常多种，那我们呢要跟大家介绍的都是这种赚的比较多，赔的比较少，并且赔多少赚多少，都是在进场之前都已经计算完成的哈。那另外这种就比较特别一点了，我们叫双向布局。那未来市场无论是涨也好，跌也好，都赚钱。那因为你一边赚400赔100，另外这边也是赚400赔100，所以你花了2个成本，所以成本花掉之后就会变成赚300赔200。好，当市场呈现比较盘整的时候，就会赔200块钱。但是无论未来市场是大涨或是大跌，都有机会赚钱。有一些了解之后，就会发现我们其实在美国的选择权市场啊，跟做法跟在台湾是有很大的不同的。台湾因为比较能够操作的大部分都是集中在台指选择权上头，但是美国其实大家可以看一下美国的前20大企业大部分都有选择权，那么交易也都算活络所以我们都会从这20档当中去挑出相对强、相对弱的个股来做一些布局。好，所以我们是以2种以上的期权组合做成一个合成的损益所以这种投资组合有很多的好处。就是我们看强势股的，我们也是做赚4赔1；看比较弱势的这种个股也是做成赚400赔100。那因为两边都做其实就会跑出底下的4种情境。第一种情境，两边都赚钱。好，这种两边都赚钱的事情在教科书找不到，在台指选择权也找不到唯有在美国的市场找得到，因为它是由两档不同的股票组合而成的所以当两边都赚钱，就会赚800。那如果市场呈现空头整个市场都在大跌，所以呢弱势股赚钱了赚400，而强势股呢也被拖累了，所以就会赔100，所以赚400减100还赚300。又或者整个市场涨上去了所以这个强势股赚400，而弱势股呢也被拉上去了，所以你就会赔100，所以400减100还是赚300。那也就是另外一种情形，就是你两边都看错了你觉得会强势的个股结果大跌，你觉得会弱势的股票结果大涨，两边都看错，那就是各赔100就赔200。所以投资朋友有没有发现我们在做这种2种以上的个股投资组合的时候，这4种情境之下有3种会赚钱，而且赚的是比较多的赚800、300、300，而只有一种情境会赔钱，而且赔的相对比较少，是赔200块钱。所以在这个结构之下，我们在进场操作美股选择权的时候，其实大可放心老师会有底下一些示范来带大家了解，到底我们要面对怎么样的获利或怎么样的风险。好像这是上个星期我们有做 AMD 大家可以看到最前面结算的日期是11月4号，也就是上个星期的时间。我想我们的节目是带状的所以投资朋友都可以往前观察我们所做的个股这是 PYPL， 也就是 PayPal也是 Elon Musk 所创办的另外一家第三方支付的另外一家公司叫 PayPal， 也是11月4号到期。我们也是做了2个不同的部位那一边花 0.3， 一边花30就这个部位本身我们只花了63块钱美金，相当于1000多块台币而已所以它的风险其实没有很大的另外我们做的是 ASML 呢，这是我们花了4个部位。那 ASML 因为它是高价股，它的股价400多块钱，所以它的选择权就会比较贵一点像这 1.04 就是代表104块美金
那41就是代表41块美金，75块美金，131.3就代表130块美金。那所以大家可以发现其实做美国的选择权杠杆是相当大的我跟大家介绍一下，你看像 ASML， 它的股价是472块钱，你买一股就要472块钱。可是呢，一份选择权合约是代表100股，所以一份合约事实上它的市值是47200块钱。但是呢，我们只花了41块钱就可以操作一份47000多块钱的这种合约，所以杠杆倍数高达1000倍所以当然我们的获利就是非常高，而亏损呢也就非常的小。像我们上个星期在操作的时候，就我们做了这几个包含 AMD、ASML 还有PayPal 这3个布局那另外我们做了一个指数型的布局那这个结果呢，我们就在上个星期五，也就是台北时间星期六的凌晨4点就全部结算完了。所以我们这次做法就是一套 SOP， 在最小的风险结构之下去看能不能赚最多的钱。那这周呢，我们做了哪些布局呢？我们这周就做了Microsoft 还有 Adobe 以及指数型选择权那一样，我们在11月7号，也就是台北的时间晚上10点半美股开盘。那现在又进入冬令时间从这个星期开始进入冬令时间，所以这个开盘收盘的时间会比较晚1个小时。那也就是我们是台北时间礼拜一开始去观察这个美国的市场，然后呢真正进场做完的时候已经在11月8号凌晨了。这批结算的日呢是11月11号星期五，也就是台北时间11月12号的星期六，台北时间凌晨5点钟就会收盘。那我们呢在 Microsoft 上面我们投资了132块钱，在 Adobe 上面我们投资了283块钱，投资金额大约是415块美金，也就是12000-3000块美金台币而已所以各位投资朋友，做美股选择权风险小，获利高那投资金额真的不大，都是1万台币左右所以投资朋友我想大部分投资朋友都可以参与，因为1万多块钱说实在话在台湾要买股票也不容易那么这是微软12月11号它的选择权的报价，那么这是 Adobe 11月11号它的报价当时的这个股价都在这边大家都可以看得见所以我们这都是实盘的我们会把一些我们的策略先遮起来，但是大家可以看到最前面这是11月11号结算的 Microsoft 那我们会把我们的策略遮起来，因为毕竟这是我们的智慧财产。我们只是要跟大家投资朋友提醒的一点就是，我们所投入的资金在这边0.71就代表71块钱，0.61就代表61块钱所以我们这个部位花了132块钱比一股还少，一股现在微软是227块钱。那我们一份合约其实100股所以一份合约的市值是22000多块钱，我们其实只花了60几块、70几块美金就做起来了那这个 Adobe 现在股价是299.97，也就是大约3万块美金的市值了所以一份合约看一下，我们花了0.34，我花了34块美金就做了一份合约，这个杠杆倍数也是将近1000倍我想所以投资朋友，这件美国选择权迷人的地方在于杠杆非常的大，投资金额又非常的小，所以我相信每个投资朋友都可以参与。那我们回顾一整年的这个观察，我们可以发现其实你只胜率一半一半就好就是你52周，你周做，周一进场，周五出场，周一进场，周五出场，周而复始的操作其实总投资金额真的非常的小。假设胜率一半一半，我们呢赚的钱一定远胜过我们输的钱。我们相信这个投资金额跟结构一定是投资朋友都可以承受，都非常喜欢的那我们一起观察我们的节目，那也欢迎大家一起来参与我们的课程我们的课程每个月会有一场，会挑一个礼拜天，我会做一个这个理论的一个教学，每一个星期一都会按照 SOP， 那提供我们的同学们来一些操作上的一些想法，我们老师也会做一些示范让大家能够对美国市场这个每一个个股都很熟悉，但是选择权很陌生，老师呢来带着大家一起来享受美国股票市场非常高杠杆的一种操作方式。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谢谢大家收看，下次见，拜拜。